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本应是一天中最为安静和舒适的时刻，但对于一些人来说，这个时候却可能是一种无形的折磨。想象一下，你在半夜醒来，发现自己浑身是汗，床单都被汗水浸湿，这种情况如果时有发生，可别只当是天气太热或自己体热，这可能是身体在向你发出健康的警报。一、身体出汗机制。出汗是人体自然而然的生理现象，其主要功能是通过汗液的蒸发来帮助身体调节体温，维持体温的恒定。当环境温度升高或者身体进行剧烈运动时，体温会相应上升，这时大脑中的下丘脑会接收到来自体温调节中枢的信号，指挥汗腺开始分泌汗液。汗液主要由水分和少量盐分组成，通过汗水的蒸发，身体可以将热量带走，从而达到降温的效果。汗液分泌的过程受到神经系统和内分泌系统的调控。当下丘脑接收到体温调节中枢发出的信号后，会通过自主神经系统向汗腺发出刺激，导致汗腺分泌汗液。体温升高还会刺激垂体前叶释放抗利尿激素，促进肾脏减少尿液排泄，从而减少水分流失，帮助维持体液平衡。总的来说，出汗是身体自我保护的一种方式，通过调节体温来适应环境变化或运动强度。这一生理机制的正常运作对于维持身体的稳态和健康至关重要。正常人每天通过皮肤蒸发的汗水约为600毫升，而在高温或剧烈运动时，汗水的排出量可以达到体重的 2% 至 6%， 帮助身体迅速散热。然而，如果在没有高温或剧烈运动的情况下，尤其是在夜间睡眠时出现大量出汗，这种情况就不容忽视了。赫芬顿邮报的一项研究显示，这可能与身体的某些异常状态有关，需要进一步的关注和检查。二、夜间异常出汗与内分泌紊乱的联系。内分泌系统是调节我们身体许多重要功能的关键系统，包括代谢、生长发育、组织功能以及性功能等。激素的失衡可能导致身体多种多样的症状，其中就包括异常的出汗。更年期的女性是这一现象的典型例子，由于体内激素水平发生变化，尤其是雌激素水平的波动，可能会导致自主神经系统功能失调，进而引起交感神经过度兴奋。夜间出汗就是这种内分泌紊乱的直接表现之一。不仅如此，内分泌紊乱还可能引发其他一些疾病的预警信号，如甲状腺疾病。甲状腺功能亢进或甲亢是导致人体代谢率增高的常见疾病，患者会表现为手颤、心悸、体重下降和异常出汗等症状。夜间的盗汗，特别是当你发现自己毫无缘由的浸湿了床单，而且这种情况持续出现，就应该警觉是否自己的内分泌系统出了问题。适时的就医检查，对症下药是防患于未然的明智之举。三、夜间出汗可能预示的肺部健康问题。当夜幕降临，身体进入休息状态，理应是汗水的休息时间，但对于一些患有肺部疾病的人来说，夜间却可能成为他们挥汗如雨的时刻。肺结核和肺癌等严重肺部疾病，其产生的毒素和代谢产物可以通过血液循环，对中枢神经系统产生影响，激活体内的汗腺，导致患者在夜间出现大量出汗。这不仅仅是身体的一种自我清洁过程，更是疾病在悄悄发出的警告。肺结核患者的夜间出汗尤为典型，这是由于结核分支杆菌的感染导致身体产生炎症反应，进而引发发热和出汗，特别是在夜间。肺结核患者的盗汗是其免疫系统与病原体斗争的直接体现，且常常伴随有持续低热、咳嗽、体重下降等症状。四、甲状腺功能异常与夜间出汗。甲状腺是位于我们颈部的一个蝴蝶形腺体，虽小，却影响着身体的新陈代谢、温度调节等多项重要功能。甲状腺功能异常，尤其是甲状腺功能亢进，简称甲亢，会导致新陈代谢加速，从而使体温调节中心过度活跃，导致夜间出汗。甲亢患者常会感到热、心悸、手颤，甚至在安静的夜晚也可能经历出汗、心跳加速等症状。
甲亢患者的夜间出汗可能是由于体内交感神经系统的过度兴奋，以及新陈代谢速率的显著提高。这种情况下的出汗不仅仅是体温调节的一种方式，更是甲状腺异常的一种信号，提醒患者及时就医诊治。身体的每一次汗流浃背都可能是一种无声的呼救，无论是内分泌紊乱、肺部健康问题，还是甲状腺功能异常，夜间的异常出汗都不应被忽视。在享受夜晚的宁静之时，也别忘了聆听自己身体发出的信号，适时寻求专业医生的帮助，做好疾病的预防和治疗，才能确保健康的体魄，享受生活的美好。5. 肿瘤患者的夜间出汗，身体发出的警示。肿瘤这个令人畏惧的词汇，其与夜间出汗之间的联系也不容忽视。在多种类型的肿瘤中，特别是淋巴瘤和白血病，患者常常会经历夜间的大量出汗，这是因为肿瘤细胞的代谢活动非常旺盛，特别是在夜间。这种代谢活动产生的热量会导致体温升高，从而引发出汗。此外，肿瘤相关的免疫反应也可能导致患者在没有任何外部热源作用的情况下出现盗汗现象。对于这类患者而言，夜间出汗不仅仅是一种物理现象，更是疾病进展的一个重要信号。因此，如果有人在没有明显原因的情况下出现夜间反复大量出汗，尤其是伴随其他症状如发热、体重下降或乏力，应立即就医检查，以排除或确认肿瘤等严重疾病。6. 如何对待夜间异常出汗？夜间异常出汗是一个需要认真对待的症状，因此首先需要进行原因诊断。医生可能会建议进行一系列检查，以明确出汗过多的具体原因。这些检查可能包括血液检查，用于评估血液中的各种指标，如血糖水平、白细胞计数和甲状腺功能等。医生还可能进行内分泌系统的检查，以确定是否存在任何潜在的内分泌失调或疾病。影像学检查如 X 射线、CT 扫描或 MRI 等可能也会被建议，以排除任何器官结构异常或肿瘤等潜在问题。其他可能的诊断方法包括睡眠监测，用于评估睡眠质量和是否存在睡眠呼吸暂停等问题。医生还可能会询问患者的医疗史和症状，以获取更多信息并帮助确定可能的诊断。一旦明确了导致夜间异常出汗的原因，医生可以制定相应的治疗计划，以帮助患者缓解症状并提高生活质量。面对夜间异常出汗，重要的是及时就医并进行全面的诊断，以确定导致症状的具体原因，并制定相应的治疗方案。通过专业的医疗建议和治疗，患者可以更好地管理症状并提高生活质量。一旦确定了出汗过多的原因，治疗方案也会随之明确。例如，如果是由内分泌紊乱导致的，则需要针对性的调节激素水平；若是肺病或肿瘤引起，则需针对性治疗这些疾病。在治疗的同时，患者也可以采取一些生活方式的调整来缓解症状，如保持睡眠环境的适宜温度和通风，使用吸汗性好的睡衣和床品等。值得注意的是，夜间出汗虽然可能是某些疾病的预兆，但也有可能是由于生活习惯不当造成的，如过度饮酒、睡前过量饮食或过度的精神压力等。因此，在寻求医疗建议的同时，患者应对自己的生活习惯进行审视，并做出相应的调整。夜间异常出汗是一种值得关注的症状，它可能是身体在向我们发出的健康警报。面对这一症状，我们不应忽视，而应及时就医，查明原因，对症治疗，同时调整生活方式，以保障健康。通过深入了解夜间异常出汗的可能原因和其背后的健康信息，我们可以更加重视这一现象，做出及时和恰当的反应，维护好自身的健康。